在这个单元我们要介绍的是以色列函数应用，找出连续加班天数最多的那一人，就那一位员工。在结果工作表我们看到啊，就是说在五月份一直这样下来，有没有？一直到六月多，里面参与加班连续次数最多的是这个楚大龙，他总共呢是从10号到13号，总共四次，四次。那怎么样把这个楚大龙的资料呢抓出来，有没有啊？我们呢到范例这边来说明一下。首先我要增加一个辅助栏啊，辅助栏里面写一个公式等号啊，以辅刮弧什么白桂芳就是 V2 储存格啊，等于 V1 储存格的话呢，我就要干嘛，把上面这个储存格的值加一，否则的话我就给一。两个一样我就加一嘛，就表示它重复了嘛。那不一样我就给一嘛，零啊，这样子代表它是从头开始。那这时候你注意到它会给多少？给一，有没有看到？这里面为什么会是这样子？零嘛，加一嘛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他们两个是干嘛？不一样啊，不一样。可是你会发现一个很好玩的事情哈，这个正常人讲应该希望应该是什么？V1 等于 V2 的时候加一啊，有没有希望的值加一，对不对？否则是一，那我要往点两下往下扣的时候，你就翻到一个很好玩的事情，一是一哦。可是呢到这边以后就会翻到啊，楚大龙1234有没有？好，再下来这里白桂芳12有没有？陈丽云12哈，都是刚刚好这样子，有没有出来啊？那弯角有连续三个的，像上关就是到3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好了以后呢，我们再干嘛？在这个结果的地方打等号，先用 match 哈 ，match 说我要干嘛呢？我要抓什么东西？我要抓这个西栏里面的最大值，所以什么 max 西栏里面的最大值啊？注意到这最大的是多少？这个答案就是什么？4，有没有4？好，4以后呢 ？match 对不对？我们到 match 这地方换过来，到 match 的地方，我要 look up 4在哪里呢？在这个西栏，一样是西栏哈，西栏这个范围哈，特别注意到。这里哈，我把它用这样比较快啊，西栏这范围，它会给你拿在第几列？第51列？不对哈，不会在第51哈，在第几？在这个格子里面的哈。14哈，所以你要干嘛？注意到这是因为你的数字的问题点哈，所以你要加0啊，零啊，来表示你要传回的值啊，所以要加个0啊，为假啊。然后好了以后，再来干嘛？这边跟你讲第14什么储存格，所以我们后面再做一个 index 啊，括弧什么？我们针对 B 栏里面的第14列啊。这样又括号就好了，他就会跟你讲哈，第14列哈，注意到哈，他会出来什么？楚大龙有没有？就这样子完成了。公式很简单，主要是要有一个辅助栏啊，要一个辅助栏。